玩家更爱老游戏。游戏分析机构 Newzoo 在最近的报告中提到，24年全球 PC 玩家同比增长了 3.9%， 达到 9.08亿人，并且在游戏选择上呈现出老龄化的特征。数据显示 ，PC 玩家的游戏时长 76% 集中在发行超过6年的作品 ，25% 流向了发售了2到5年的作品，近2年的新作占比仅为 8%。而在老游戏的榜单中细分 ，CSR 以 7.1% 时长夺得榜首，英雄联盟、罗布勒斯、刀塔2、堡垒之夜紧随其后。可以看到，前5都是免费的在线服务型游戏，或许这就是不少厂商拼尽全力也想在服务型游戏市场分一杯羹的原因吧。关注猫秀，带你了解最新游戏资讯。